社会的奉献，的牺牲。说出做公益的报道，强调自己绝无贪污。被民进党提名参战屏东第二选区立委的徐展维，日前被检举违反政府采购法，以20万元交保。31号晚间投下震撼弹，宣布退选立委。退选这件事情，知识体大，那个人事小。这造成我个人以及团队，甚至是党的一个这样子的一个困扰。这绝对不是一个个人行为，是一个集团，是一个集团式的这样子的分工来攻击我。强调顾全大局，但就在徐展维宣布退选后3个小时，晚间10点多，万丹乡的服务处监视器画面录下遭人放鞭炮恐吓。但徐展维退选冲击绿营屏南选情，谁该来接棒？屏东县长周春明点兵，包含农业部部长陈吉仲以及立委庄瑞雄。接任农业部的第一任部长，绝对全心全力在农业部门，我以这个工作为主要目标。新官上任，陈吉仲摆明没意愿，而庄瑞雄一早也在立法院强调无意参选，但党中央似乎早就属意推庄瑞雄参选。1号中午三立新闻直击，庄瑞雄低调现身民进党中央，传出赖清德找他聊一聊，恳谈一个小时，小以大意，盼他点头参选，但庄瑞雄依然没意愿。提名小组啊，一定有那个智慧啊，找出这个最好的一个人选啊，而且也让没有包袱的人全力去拼战会比较好吧，我这样子又有人情上的包袱，这个施展不开。民进党提名策略小组强调同意徐展维退选，并征询周春明意见推举适当人选。绿营要拼国会过半，挑战一关接着一关来。三立新闻林凯俊、袁博 SNS 小组台报道。